旅行。这是 check in 的时候给我们的迎宾饮料。饭店门口这一片落花，它吊的有点整齐耶，看起来像撒上去的。这间旅馆的占地应该是蛮大的，它现在要用这种高尔夫球车把我们载去房间。他们用高尔夫球车把我们的行李跟我们的人载到房间这里。这是我们今天要住的房间。Thank you。哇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默默。我们这一趟泰国8天7夜的小旅行，总共会住4间饭店，那其中有3间是 Cross 集团底下的饭店。那我们今天就来到第3间 Cross 的饭店啦。这一间叫做 Cross River， 我们这次住的这一间是 Cross 集团底下最高级的饭店。那我们刚刚抵达呢，就觉得哇，真的还蛮高级。原来房间是独栋小木屋，很像度假村这样子的房间哦。那话不多说，就赶快来开箱我们今天的房间吧。这边进去是浴室，浴室超宽敞的哦。浴室门关起来啊，这里是全身镜，它全身镜就很大，就是整个门后面就是全身镜。这里是淋浴间，然后这边就是厕所，这里是2个水槽的洗脸台，所以我们早上也是可以一人用一边，就不会打架。再来这边就是泡澡的浴缸啦，在这边泡澡可以稍微看一点外面的景观。而且它附的这一个备品啊，它这里还有小鸭鸭哦，好可爱哟！一个小小的衣帽间，我们现在就先把我们的行李啊，有的没的先堆在这边。那继续往里面走，就是房间的空间啦。我们今天住的是2床房，然后这边还有一个沙发休憩区，那边是电视，然后就可以看到外面有一整个很辽阔的可以看湖景的空间，这边可以打开，然后就是一个私人阳台，超级美的。现在是下午5点左右，然后有一点点要接近黄昏的天色，这里的天色这样子很漂亮哦。刚刚发现我们的房间出来啊，这里还有一条楼梯耶。上面好像还有一个露台哦，上去看看。我们的屋顶上还有一个床，可以躺在这里看湖景，也太浪漫了吧！它还蛮干净的，应该就是一直有人在维持它的清洁。然后可以看到其他的房间长这个样子，从这里眺望整个湖景。对，这是一条河，我一直说湖景。那给你们看一下从另一个视角看的房间长这个样子。mini bar 这边它有附这个小点心跟2罐汽水，然后还有水，这个是不用钱的，可以直接吃。它后面附的这个啊，就是另外要钱的，所以如果要吃的话，就是要注意哦。这边有价目表，然后另外冰箱里头附的零食跟饮料还有酒，这个也是要钱的，就是也是那张价目表上面有的东西。我们包车的司机大哥啊，现在要先载我们去 7-Eleven 买东西。我可以看到，就是这个路线呢，是我们刚刚从 Cross River 出来，然后去 7 的路线，开车要14分钟哦。他刚刚差不多是把我们载到一个这边算是市区的地方。所以啊，就是如果有要买便利商店的东西啊，建议在外面买好之后再带进饭店。我们晚餐直接在饭店里头的餐厅用餐，
然后它是在 check in 柜台旁边的这一间餐厅的空间。它还有户外座位区哦。好，我们今天晚上呢，就是吃 Close 饭店里头的晚餐。那可以看到，就是他帮我们安排在这个河畔，然后很浪漫的一个座位，还帮我们准备了烛光。然后我们吃的是他的特别套餐哦，有前菜、主餐、甜点跟饮料，然后还有帮我们附一个开胃小点是爆米花，爆米花超好吃的。然后他的桌边服务也非常好，我觉得他们服务的那个小哥啊，就是英文很好，然后态度也很亲切，会主动要帮我们拍照。那现在因为晚上了，所以它这个河边这样子凉凉的，我们坐在这边用餐就是还蛮舒服的，我觉得还不错。爆米花是餐前的小点心，或者是苏打水，它是有气泡的。那这是我们前菜的部分。这个是烤猪肉，然后这个是大虾的沙拉，这个是我的主餐，然后它大概是猪肉的炸春卷什么的东西。苏菲的主餐是那个冬阴海鲜汤，它是有配一份白饭的。我们的主餐跟前菜就是这样，非常的丰盛。那我的甜点呢是炸香蕉配上冰淇淋。好，这个炸香蕉切开来里头长这样哦，它看起来蛮 juicy 的耶。苏菲的甜点是芒果糯米饭，泰国的芒果糯米饭啊，真的充满魅力。我们已经连续吃了3天了，但是就是觉得很好吃。他们的芒果很甜。吃完晚餐之后呢，回到房间里头放水来泡澡，超享受的。浴缸超漂亮的哦。来看一下我们房间看出去的日出，在自己房间的露台这边就可以看，非常的赞。那餐厅是这一间。如果要直接去泳池的话，可以从餐厅旁边这一个走道这里走过去。只有饭店的住客才可以过去这一区哦。往那边走过去啊，那里就是泳池房的房型，然后可以从那边进去游泳池。前面这里啊是大概15公分的潜水滩，所以泳池房型的住户啊，他可以在这边躺着，然后看风景。然后这里才是游泳池，游泳的话就是在这一区。然后泳池开放的时间是早上7点之后哦。我现在只是先来拍一下空景，现在还不能用。然后这边的躺椅啊，它下面这里是沙滩，就是细沙，就还蛮浪漫的。我刚刚有上去走了一下。昨天晚餐的服务生啊，推荐我们说早上6点多的时候啊，来这边看日出很漂亮。现在太阳还没有整个出来，但是可以看到这里就是有一点点晕蓝那个日出的颜色。那这边的晚霞也会很漂亮哦。可以看到我们的房间就是这一排过去，然后大概就是沿着河畔这样子，就是有一整排，这个是船型房，就是我们的那个房间门口就是有这个快艇的，然后我们就是面对河景。然后我刚刚拍的这一些是泳池房，他们的门口就是游泳池，不过因为游泳池是公用的，所以我们也可以过来用。这里是餐厅里面，早餐跟晚餐都是在这边用餐。早餐柜台这里有这些麦片跟谷物，然后这里有优格，这里有水果，这些是可以自己取用的。然后这边有柳橙汁跟牛奶，还有茶水，也可以点咖啡。那咖啡就是要跟他们点哦，他们会做好送上来。那现在因为白天的关系，外面实在是太热了，现在太阳非常的晒，所以我们就坐在里面，里面有开冷气，还蛮凉快的。然后我的早餐是这个。我的早餐是炒泡面套餐，它旁边还有一只炸鸡腿跟一个煎蛋，然后还有一些配菜。然后他说这个是不会辣的。这个是苏菲的早餐，是海鲜汤面之类的，就是他说里面是面嘛，稍微有一点点辣。等一下再看看辣不辣好了，因为他们的稍微有一点点辣，可能真的有点辣。
先来吃吃看它这个优格。它优格吃起来很清爽，不过它里头有一小撮的草莓果酱，所以吃起来甜的。搭配坚果跟谷物的口感很好。然后他们的水果也够甜，这块是凤梨，不过水果切的有点大块，就是哦，这个好像是炸的脆脆，不知道怎么酥，吃看看。不知道是什么酥，但是蛮脆，蛮好吃的。它这个炒泡面啊，其实小小一坨，分量不会很大，不过我觉得这样子早餐比较不会吃太多，比较不会太多负担。它闻起来是番茄酱的味道，应该不是辣的，吃看看。是番茄口味的炒面，还蛮不错吃的。我最喜欢把这个蛋黄一口咬下去。那我现在顺便聊一下昨天晚餐的心得。我觉得他们这里的餐点口味很不错。然后啊，他们说的小小辣，你自己要稍微斟酌一下，因为他们的小小辣其实一般不吃辣的人是会觉得蛮辣的哦。那像我是那种韩国辣鸡面可以面不改色吃下去的人，我吃都觉得有一定的辣度，只是我吃 OK 这样子。所以如果你这不吃辣的话，他们服务生有说你可以跟他们交代说你不要辣，或者是真的很微的辣。不吃辣的朋友千万要记得交代。我觉得他们的餐点除了说口味还不错之外，他们的服务也很好。像我们昨天桌边的那一位服务生，他的英文还蛮不错的，而且他就是口条很清晰、很流利，很能跟人聊天，所以他会每一餐来服务之外，会跟我们稍微聊一下天。那我觉得就是还挺不错，很亲切，觉得一整个晚餐有被照顾到的感觉。所以住在这边呢，虽然说离便利商店很远，可是他们这一间餐厅早餐跟晚餐在这边吃，其实就蛮 OK 的。这是我生平第一次去泰国，感谢金刚旅行社协助安排行程。金刚旅行社是泰国旅游的专家，不管是签证、机票、饭店、包车、行程规划，通通可以交给他们，让我们一路玩得很轻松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边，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、开小铃铛，还有追踪我的 Facebook 及 IG。我是默默，咱们下回见啦！